白话佛法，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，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生如金刚，心如虚空啊，什么意思啊？当你这个人做事情生如金刚，你的心如虚空啊。刚强的人心啊空的，你怎么样讲我都不会变的。一个人决定了，这个人很坚强的人，你怎么劝他都不会变，是不是心如虚空啊？无所谓的，你再跟我讲多少钱，你再跟我讲什么东西，我不会变的，心如虚空啊。生如金刚，心如虚空啊，难可举坏，就是很难用各种方法让你变坏。因不坏故，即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因为你像金刚一样没有变坏，金刚不变，那么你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就是得无上正等正觉。所以任何一个成功的人靠的是一种意志，不管碰到什么困难烦恼，我有坚强的意志，叫心如金刚，碰到事情就变化了，碰到自己的利益马上就变化了。哎呀，我要面子啊，我要讲谁了，哎呦，我怎么样，你说这种人能心如金刚吗？心如金刚的人根本不变的，如如不动的。你看有些人跟了我十几年了，有的人跟了我二十多年都有，他到今天心如金刚啊，他没有变化过，他还是这样。所以告诉你们，什么叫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？先说阿耨多罗就是无上，阿呢就是为无，耨多罗就是为上，三藐呢就是上而正，三菩提呢就是智慧和觉悟，所以加起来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这个梵文呢就是无上正等正觉。你说有这种智慧的人还会不开心吗？有这种智慧的人还会天天难过吗？给人家脸看吗？就是这样的，想得通的呀。什么事情啊，想想你们过去有多少事情想不通，现在全没了。常常的快乐自己就干净了。你去看一个快乐的人，他很干净的，很开心的，有什么关系啦？你们小时候多少事情啊想不通啊，把过去的事情忘不掉就是忧郁症。我这次在新西兰的时候，有一个博友跟他聊了几句，他跟我说，我现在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情绪老不好。我说你情绪老不好，就是你想的太多的过去，你要是没有过去，你只想到明天，你会情绪不好吗？情绪不好吗，就是因为你把过去的事情一直放不下呀。你看小孩子为什么能够马上放开，马上就开心啊？小孩子嘛，就是因为一件事情过了他不记呀，马上没了呀。刚刚一哭，哭了之后来来吃糖糖，糖糖一吃嘿嘿又开心了。这孩子他没有昨天的意识的呀。你看看你们脑子里满脑子都是昨天的意识啊。昨天我多么辉煌，昨天我多么是有面子，我昨天多么有钱，我今天怎么会变成这样？这个人昨天欺负过我，上辈子欺负过我，到今天师父跟他讲了他还要生气。上辈子你自己都看不到，你这辈子还要生气。所以我不愿意再跟你们讲上辈子的事情。很多人经常看见我，师父你讲讲我过去。我不是跟你们讲过吗？有一个人在皇宫里面做一个大臣的，结果我给他在看图腾的时候，我看到他在一个小地方煤矿里面做一个小科长。你说他轮回多少次？业障啊，听得懂吗？业障害死人啊。所以师父跟大家讲，常乐我净，足聚而有，
什么意思啊？足具要具足自己所有的东西，已经有的东西都要具足。啊，人应该拥有的慈悲啊，应该拥有的那些善良啊，你这些都具足，你就会既能远离此无常杀鬼。无常大家知道了，无常来抓你了，就是因为你离不开呀，因为你心里不开心啊。你们记住，一个人心里不开心，身体不好，越想越不好的。有的人在心里苦叫心苦，有的人在肉体苦叫劳苦。所以你们怎么样不要苦呢？首先心苦你们可以做掉的呀，心里不要苦，想通了就心不苦了呀。你说师父烦吗？我多少事情啊，很多过去跟着我的徒弟不好好精进，他发了一个师父啊，我现在两个星期很难受，你帮我看看图腾，我也得给大家看啊，看过我们就忘了呀。太多烦恼事情了，扔掉。如果有人跟你纠结想不通，扔掉，不要去理他，让自己慢慢冷静下来，不就明白了吗？所以有一个叫冷静法，在心理学上叫一个冷静法。当一个人非常想吵想闹想爆的时候，你最好的方法正好不在，然后等到他好一点了，你再回来找他，他自己也想通了，没什么事情。很多事情就这么来的，在他爆的时候你最好人不在。要会算的，你们会算不啦？教你们的方法就是念心经呀，念了心经，人家要搞你的时候，你不会在他面前出现的。有一句话，善缘也好，孽缘也好，都是我们累世过去好多是我们自身啊执着所造的因。你知道什么叫执着吗？一个人执着害死人了，我就要这样，我一定要这样，我不卖账，我就是这样执着，我这个人不吃的，我就吃这个。要随缘的，你胖了嘛，你就要稍微穿的深色一点，那显得瘦一点。师父就告诉你什么叫执着，执着就是我认为这样我一定要做下去，不要执着呀。很多人我就吃这个，我其他不吃的，好了，营养不均衡，出毛病了。人的身体要吸收全方位的营养的呀，跟人一样，人必须接受全方位的教育的呀。人不能说我就这方面教育，你专业这个教育，你其他都不懂啊，肯定吃苦头的呀。所以这一世既然能够明了我们在人间的因果啊，我们能够明白在这个世界上的因果，为何还要在人间为这些是非纠缠下去啊？你们不觉得你们很可怜啊？你们不觉得你们跟人家吵架像个动物啊？你们是人啊，你们是超过一种动物的，拥有菩萨的智慧的，你们不能跟动物一样活着啊。所以师父要你们成为一个菩萨呀，对你们要求高啊，所以要懂得啊，不要去纠缠这种苦了。我们自己自身看不清自身的毛病，就是无明啊。什么叫无明啊？无明就是不明白，不明白就是要解脱无明。我既然不明白，就是要解脱，就要把它放下，靠戒定慧修持下去。你们知道什么叫戒定慧吗？所以守戒就是代表这个人的修养，定就是定得下来，如如不动，慧才能产生智慧。所以我们每一世总有牵挂和不舍，所以变得更加的执着，因为每一世都有很多牵挂，有很多想不通。举个简单例子，我们小学的时候被人家搞过吧，不开心，你也记着；中学的时候被人家搞吧，又不开心；高中的时候给人家搞，又不开心；大学的时候被人家搞，又不开心。那你一直这辈子不开心，你不忧郁症啊？你把过去的事情全部不忘记，你不就是个忧郁症吗？你现在是大学生，你就必须把小学、中学、高中全部都忘记。你现在已经结婚了，你就必须把你少年时候的那种情况全部要忘记了，你就好好做家庭主妇了。
你现在是个教授，你就做你教授的事情。你现在是学佛人，你必须要有修养啊。你们想想看呢、啊，我们人不就这样吗？不能再执着了，因为执着会让我们得到的唯一就是烦恼。烦恼给你们没有任何好处的。你修行之后，你就会把烦恼变成菩提。因为我们执着，所以我们烦恼，因为我们烦恼了，我们学佛了，我们才会拥有菩提心，所以我们才能修出果位。任何一个人能够成菩萨到天上去，靠的是什么？就靠无执。无执是什么？没有执着。今天你们交一个朋友，如果你跟他说，哎，我们去吃那个好吧？不行，我不喜欢的。做那个好吧？不要。这个人就是执着的人，不随缘呐。人家讲一句话，他非要反驳人家。你们碰到过这种人没有？不管这个人讲句什么话，他好像不跟人家反着过来，他难受。你们有没有碰到过？讨厌吗？哎呦，今天天气蛮好的。哎呦，好什么啦？昨天你看下雨下这样。没有啊？哎呦，今天阿姨做的蛮好吃的。一般，他永远跟你反着讲的。哎，你今天精神蛮好的，好什么啦？就这种人，就是叫执着的心态。这种人，我告诉你，就是忧郁症了、啊。他要跟你反的，他就觉得显示出自己，好像我跟人家不一样。很多人的希望就是我跟人家不一样。你们去参加一个 party， 很多人就喜欢跟人家不一样，好像最好进去，人家都冲着你看。所以不执着，才能修出六道。否则你修不出六道的。